今天9月10号是世界预防自杀日。据加拿大统计局的数据显示，加拿大每年大约有4500人死于自杀，相当于平均每天有12人。而且每发生一起自杀事件，至少有7到10位亲人会受到重大的影响。大威德天天晨报，2025年9月10号周三，北岸空调问寒问暖。2026年世界杯门票今天开卖，慢点，不对，严格的说，只是抽奖买票的机会今天开卖。首先，购票者必须18岁以上，只能使用 Visa 信用卡购买。从今天开始到9月19号，参与首轮100万张门票的购买机会。然后到9月29号，将从这些购买到机会的参与者中随机抽取，有幸中奖的，将在10月份的指定时间段在线购票。每场比赛最多可购买4张门票。由于现在有哪些国家球队晋级还不清楚，12月5日赛程才会最终确定，所以参与购票的人士还不一定能够买到自己支持球队的门票和场次。加拿大男子足球队的首场比赛将于明年6月12号开踢。据央视网报道，位于珠江口盆地的首个海上二氧化碳封存示范项目累计碳封存量突破1亿立方米，标志着中国海上二氧化碳封存技术、装备和工程能力已臻成熟，对加速推进国家双碳目标达成、实现经济社会绿色低碳转型具有重要意义。小伙伴们准备好迎接温哥华的酷暑了吗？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为您量身定制惬意舒适的空调解决方案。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一个清凉的夏天了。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